个灾害地点呢，是在大火已经熄灭的云林县六七麦寮厂区。虽然现在火灭了，不过呢，将近40个小时的闷烧所产生的落尘跟火灰呢，已经对当地的农渔作物造成了不小的影响。今天呢，就有民众说，这两天出现大量死亡的蛤蟆，还有突然暴毙的鸭子，将近有2000只。如果最后呢，化验结果证实是六七酿的祸，村民要台塑拿出诚意赔偿损失。养殖户冒着大雨打捞已经大量死亡的文蛤。大潭前几天六轻的火灾大火造成许多落尘与火灰，落进养殖区造成文蛤死亡，损失惨重。为了要实地了解麦寮地区龙鱼产品受损的情况，云林县长苏志芬与民进党主席蔡英文一起到麦寮勘灾，也要求中央政府应该要建立国家级的化学防灾中心与管理机制，才能给农民一个保障。我们苏县长所提出的这种国家级的灾害的救助中心跟这个环保的监测中心应该要立即的设立。那么在过去，这个苏院长已经呼吁好几次了，中央都没有回应。不仅文蛤疑似受到六轻公安意外的影响，临近六轻厂区的一处养鸭场也出现鸭子大量暴毙2000只以上，初步估计损失金额将近40万。初步怀疑根本是六轻的这个大火所影响的火水穿鱼，也是有污染物落来去影响到鸭青。好，这个问题我是讲，请咱有关单位哦采样前提等于化验看卖。家畜防治所采样后已经初步化验，不过还需要用更精密的机器才能确定是否因为六氢污染所造成。在病毒方面我们可能要送到家卫所，来再做进一步的确诊。好，水池部分就是爱情环保局这边来做，因为我们的仪器设备问题无法都来做这个检验。云林县府表示，如果龙渔民有相关问题发生，可以立即通报环保局等单位协助收集采样送验，若经化验属于六氢大火所影响，台塑必须拿出诚意负责到底。记者王威雄云林报道。